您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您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您注意安全啊！小心点，小心点。人没事吧？啊，没事。小心点啊！谢谢啊，谢谢。加油！你被人投诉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被谁投诉？你自己干了什么事情你自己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。有人投诉你绊倒了一个女职员。这种事你信？我当然不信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就刚才那信贷部那个老大跑我这来说，他们部那个小珍被人绊倒了，噼里啪啦和我说一大堆。你也知道这个信贷部天天说话就是拿鼻子看人，我能给他这面子？但是最主要的，我要帮我兄弟，是不是？我当场就带他去看视频监控了。谁小珍？就是咱们行长得最好看那个。哎呀，就是在你面前摔倒的那个。哦，是他跟你说我绊倒他？哎，那人家也没这样说。但是呢，我去看监控了，这么好看的一个姑娘在你面前吧嗒摔倒了，你连扶都不扶。我要不认识你，我也觉得你是神经病。我可跟你说，这个小珍是咱行里的行花，人好看，嘴又甜，人缘可好了。哎，她来了之后呢，咱们整个全行的单身小伙子都疯了。但这个小姑娘特别好，人家不乱谈恋爱的。你这私生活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能不直接讲结论？结论就是你能不能对别人好一点啊？你看看你自己，你这冰山一角，人家那里春风得意的，谁不希望自己的部门有一种那种人啊？我看着都赏心悦目。你是不是想把人家调到你的部门？可说呢，但人家不愿意啊。干嘛？给你老婆买礼物。不是，你给我老婆买什么礼物啊？这一个吹风机3000多啊。从你账户里扣。凭什么从我账户里扣啊？条件反射，你一夸别人女孩，我就想给你老婆买礼物，一夸就想买，我忍都忍不住，真奇怪。不是，你是我朋友啊，啊，我夸她，我完全是为了工作，好不好？她多适合销售啊，啊。另外，友情提示，在公司不要对女同事太客气，要时时刻刻记得你是已婚身份。OK。恩将仇报。婚姻卫士，义薄云天。